今天继续出发回重庆了，去吃点早点，然后坐高铁。票还难买，今天星期五，还没买到昆明到重庆的高铁呢，只买到这个普洱到昆明的，先到昆明再说吧。今天周末人有点多，车票都卖完了，等一会到了昆明再说。没票的话，在昆明待一天。到了昆明站，昆明南。今天周末呀，这个票真的麻烦。刚才在火车站上面想了个办法，我中转买到那个贵阳东，然后在贵阳东到重庆西。现在出去吃个饭，要3点多钟的车。好多人呐、这么多人呢、不应该是周末的原因，可能是泼水节的原因，玩完了都回来了。昆明的天气看着是舒服，在昆明南站，这个到这个食堂里面吃饭，对外开放的。刚才看了一下，菜挺好。这昆明南站还是挺大的，看这个镜头看着还是比较舒服。到贵阳喽，到重庆西站。今天坐高铁坐舒服了，哇！转3道再到重庆，没办法。现在已经是7点钟，现在在贵阳，从贵阳的车站到重庆西站，大概要2个多小时到重庆西站。重庆下的好多呀！好多人的重庆啊，现在还27度。老挝的天气差不多了，就穿着短袖。好多人呢。出站了，到了重庆了，重庆西站。现在去坐轻轨回家。现在重庆这个城市交通挺方便的，我们一出火车站就可以坐轻轨，好几条线，特别方便。我们坐5号线回去。大家看看重庆这个轻轨上扶梯，到了我住的地方。看这个，就随便一个地下的扶梯上去都是几十米，这个大概有30-40米左右。终于到家了，哎呀，累死了，累死了！转了几道车，这个已经是10点钟了才到这里。本来的话，如果说不转车的话，一次性到的话，下午3-4点钟就到这边了，就很快。但是今天周末没办法，搞到现在才回来，刚刚在外面吃了点东西才回来。今天这个视频就给大家拍这里啊。